的时候，你们都怎么称呼对方的？我叫张老师，叫张老师，那他叫你叫阿旭，叫张老师啊？他叫我叫老温，要么就叫他叫什么？好，他要么就叫你老公，要么就叫没有，哎，没有，这个很少叫，很少叫是吧？那你有没有听到过他打呼？没有吗？他不打呼是吗？不打呼吧？那你给你们看他的腹肌。张老师真的有8块腹肌的，就大家穿太。抖音。